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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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在政府报告中也说要秉持两岸一家亲的理念，谴责维护骨肉情谊，凝聚同胞心力，为建设中华民族良好的家园，实现祖国和平统一大业贡献力量。今天我们在这里倡议，希望海内外机构，特别是纽约华人侨团，有意一起参与2014年感恩节中华56民族一家亲和谐花车大游行，让美国人民通过现场和世界各地的电视媒体、平面媒体，感受到中华民族是一个团结、坚不可摧的民族，是与各国人民友好相处、热爱世界和平的民族。为了活动能够顺利的进行，我们倡议呼吁海内外的华人群策群力，以中华民族为本，让56个民族能够在同一辆花车上携手游行，行进在纽约的百老汇大道上，集中展示中华民族中华五十六个民族大团结的伟大气势和景象，让世界人民感受到中华民族整体的正能量。在此，我们推荐美国九龙艺术研究院著名画家方书九教授担任感恩节中华56民族花车大游行的总设计师，大家掌声感谢。世界文化名人冯爵女士将担任感恩节游行活动的总策划师，希望所有的华人社团，以及我在呼吁哈，华人社团来积极踊跃地参与我们这次筹备组的活动当中来，然后群策群力，把这个56个民族，把这个65周年庆以及中美建交35周年庆这个活动搞得有声有色。谢谢。下面可能有记者会问，还有中华56民族一家亲的和谐花车是不是要参加这个美西大游行？我呢是这么看的，我们呢仅仅是个倡议者，但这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组织这样一个大型的活动，要有大量的人力、物力和资金，而且这是一项很大的公益活动，特别需要有高度智慧，因为这是涉及到56个民族的大事。所以这不是我们三个倡议者能够做到的事情，
也不是某个有势力的社团和机构能办成的事情。我们在新闻稿里已经指出，这需要海内外的华人群策群力，以中华民族为本来进行。我们只是希望通过我们的倡议，汇集海内外经营机构，达成共识，产生出一个有高度政治智慧、有能力和有活力的领导班子。我们就能借助这个平台，让美国人民乃至世界各地的人民，通过现场和世界的各地电视媒体、平面媒体，感受到中华民族的整体的正能量。我在这里特别强调的是，我们只是这个活动的倡议者，我们不可能是这个活动的组织者和实施者。组织者、实施者应该是今后活动的领导班子。如果有可能的话，我们的理念是希望通过纽约举办这样的活动，带动世界各地重要的城市举办类似活动，以宣扬中华民族的和平。中华民族大地是56个民族团结一家庭的乐园，所以我们的想法是对于参与活动的机构不设限，我们更需要有台湾社团机构一起来参与。台湾的高山族是56个民族中的平等一员，现在台湾的官员到大陆访问，双方可以互相称官衔，这是媒体或者是领导人的智慧。我们期待马英九总统领导下的台湾有机构来参与和组建这个筹委会，希望媒体能在报道马英九总统的时候不要把总统两字加上引号。我不应该说，我也不想说，但是我说一句哈，策划是用作品说话的，所以既然让我在这次活动中作为策划，我将用我最大的努力拿避开让纽约侨胞和全世界侨胞及那个我们所有民族大家都满意的作品来记得自己的名字。我们看一个呢是纽约中华歌舞团的演员们今天来到这里，他们在舞台上是演员，在生活中也是我们扎根在纽约服务于侨胞的侨胞华侨。我们这里还有那个来自于泰国的侨胞，还有高山族的侨胞，所以对，还有什么？还有缅甸的。缅甸的，对对对。所以说今天现场跳舞，欢迎他们。好，那我们大家上来一起。好，谢谢。非常好，谢谢谢谢。记者来，请记者也进来一起拍嘛，记者也进来。